搞清楚好不好？郝龙斌受的苦比我多了。今天柯文哲，我检举了4个案，到现在的案子太多了。你不是偶犯惯犯官商勾结的态度，小虾米一定要站在正义的一方，一定是对抗沈进京加柯文哲的大金鱼。我觉得终会取得胜利，几十个议员历届他都给钱不要讲谁我们都知道嘛，监察院查就知道。你会不会觉得你现在在蓝营你那2年活得很辛苦的部分，现在沉冤得雪，还是说现在你看到说20个立委，然后在台上，显然他们的理念、他们的是非观、他们的法律观、他们的道德观是站在不对的那一边，你是站在正义的一方嘛？没错嘛，哈。因为我们认为是正义的议员才揭发这个事情，其实压力很大，两边力量都很，土地财团的力量大到无可想象，对不对？对，动辄几百亿，你给人家100多亿。我应该这样说啦，我们当初还不知道金流了，我们认为图利，我调资料是太清楚，我们老议员嘛，知道对，这种一定是图利，而且我们了解，像吴世民都放掉，应小薇这2个人拉着沈进京，可以到非法争取容积的那个都委会开会，去拍桌子凶公务员，你觉得这个我们是西西里岛吗？台北市这首都中华民国的首都，这第一件事，第二。怎么样？容积给人家这样，我退1万步啦，都不要讲法律好不好？道德上，蒋渭水半夜觉得怎么样？你这样子官商勾结，给沈进京120亿的容积，违法乱纪，我小草还挺得下去吗？不是凭什么？对，凭什么是凭什么？沈进京拥有了这个，他一放宽就是120亿。对，我们家19年，我也要都更。我们家19年要多根，你是不是要给我840%？那小草他们家，我不知道哪一根草没关系，就小草他们家也刚好19年，他们也要多根，要不要给840%？对不对？不用，你要连多1%，你要不可能，你要家里有桃珠引援才有办法。拜托，你连市长室都进不去，都不要想说你有微笑，所以连多1%都不可能。所以他多20%，为什么所有人愤怒？愤怒的原因很简单，因为所有台北市民都不行，不管你是什么草，人工草、自然草坪都不行，为什么只有这个沈进京可以嘛？所以这是柯文哲今天被追究最重要的一个原因啊。我要讲的是我在你的节目一定要去公开赞扬一下郝龙斌，是个干净清廉的市长，他有帮助，而且他的压力大，你知道他爸爸叫郝柏村他是军系吧？黄复兴吧，是。然后沈庆光兄弟是我们的中常委，也是军系吧？你知道很近，其实他也是抵抗这种大家都外省人，不行，大家公事公办，不给我面子，对嘛？都是大家兄弟，大家然后弄起堆下来给一点方便，郝龙斌是对不起请问你210万是什么钱？是392违法到560送的钱那钱金因为他那简讯讲谢谢560，对啊，对。然后今天郝龙392就是你这个地方工业区变更以后，就给你392捐30%的地嘛，是吧？好，郝龙斌是守住台北市容积的真钞袋，搞清楚好不好？这种贞洁烈女，我们要给她掌声啊，是不是？是，所以郝龙斌第一个，我说钟小平是负责去按铃而已，真正说金华城是图利的是谁？第一个站出来是郝龙斌啊！郝龙斌受的苦比我多了，是不是？好，那郝龙斌从392守到560，然后法院判决就是392不能到560。我先讲个容积，让观众了解一下，真正该给392，560都是违法，收了210万。那560法院判决就不行，后来增加20%变672，增加30%的那个容疑变成840。好，大家一听就懂了。我把392，然后560、672、840，那840是什么样？它是6000坪的地乘以8.4倍，加上这个公社可以卖乘以1.35，它可以卖多少坪地你知道吗？你看6000坪乘以8，它可以卖6万坪的楼地板面积销售坪数一坪卖200万多少钱？1200亿超出我的数学范围，请拿计算机出来算好不好？我算不出来的。不，你们听得懂的是多大的钱，多大的容积？你刚刚没有按错一个零哦。没有，真的没有。一坪200要合理嘛？那么好的地方。对。所以我们要给郝龙斌掌声啊！守容积，然后抵抗土地财团，那青年的市长不分党派要支持嘛？那你今天你柯文哲，我跟你讲，当初柯总召常常讲，有时候稍微喝酒，他会讲什么？他就开始骂柯文哲，你知道，他救了柯文哲。记不记得修会计法？
然后他是那个发票乱报的，对那个教授，那太多教授被抓，柯文哲是很多里面的一个，然后调查局把他调去，那吓得浑身发抖，你知道吗？然后去求，当初他们熟嘛，新主人，然后那柯 P 去找那柯总召，那痛哭流涕说救他，后来修了会计法，你今天会计法就修了 ，AMG 149，那远雄案。突然也就给他盖了，然后睁一只眼闭一只眼，以及就5大案后来都无疾而终。到我检举的4个案到现在的案子，雨果市场、金华城、南港转运站，他妈太多了，这种那么多的市北科这么多案子，你不是偶犯你是惯犯你对于这个钱官商勾结的态度，我很简单，我是这个小市议员，小书董，但是。小虾米一定要站在正义的一方，一定是对抗这个沈庆京加这个柯文哲的这个大金鱼。我觉得正义孤独，但终会取得胜利，因为我们这是我的天职嘛，我是市议员，那我跟他一起收沈庆京的政治现金。我这样讲啦，几十个议员历届啦，他都给钱啦。不要讲谁啦，我们都知道嘛。大家监察院查就知道。他们就玩这个游戏，可是我们完全不理会，我们勇者不惧，我们就努力的把台北市最珍贵的容积来帮助年轻人，不给财团，一瓶都不给你，是不是？小平哥有讲一句话，我觉得也非常打动我，就是说，你说即便你打贪打的是蓝的。你也会打嘛，对不对？是。那我请教这个舒培议员哈，你手上已经获得了叶元之原汁原味的，他是为台湾民主而战，不是为柯文哲声援而去。对，这是我觉得很离谱嘛。包含今天民众党上凯道去讨公道，他要讨谁的公道？应该是要讨柯文哲吧？但是我们看一下贵雅后面那个图片，他们在他们的这个背板上面有完全没有柯文哲的名字整张民众党的背板也没有柯文哲然后呢？你说这一张是不是也完全看不出来它的意义不明？为司法正义而战，为台湾民主而战，对，很笼统。为台湾民主而战，我也为台湾民主而战啊！但我不会今天去现场啊！每一个人都为台湾民主而战啊！从过去这个民主前辈党外时代，大家都为民主而战啊！那你在战什么？你们今天大家都以为你们是去挺贪腐、挺柯文哲，对啊，你们为什么不敢把柯文哲写上去？很简单嘛，因为柯文哲写上去，你的名字就跟贪腐连在一起嘛。所以你看，包含江河树这一件衣服也是为台湾民主而战这一件衣服有江河树，但就是没有柯文哲所以要选的人不管要不要选的人，嘴巴可以讲我为了柯文哲站出来。但他手上拿的东西，还有他的背板，全部都不敢写柯文哲，因为很简单，大家之后都会留下记号嘛，对不对？所以嘴巴讲说我为了柯文哲站出来，我329为了阿伯要站出来，结果你手上拿的东西全部都没有嘛。所以我觉得政治人物大家对选票都非常非常的清楚，不管是今年年底要选举的人，还是未来想要选举的人，都知道要切割嘛。包含国民党国民党的郑丽文，那个苏培，我再打断你一下，因为呢，刚刚那个国民党他们也没有到20个啦，目前看到就是假设15个出现，然后他们就站了一排，那一排呢，他们有喊一个口号，然后我就很好奇说，帮我听一下，不然我这样喊什么？对他们讲了什么呢？他讲说捍卫司法人权。拒绝政治办案，对，没有柯文哲，没有阿伯清清白白，是吗？阿伯清清白白不是柯文哲希望大家帮他喊的吗？那为什么今天站上凯道的，不管是国民党或民众党，就是羞耻讲出柯文哲3个字嘛？对不对？你为柯文哲司法而战可以吗？就他们现在正在喊那个落袋上面的，是你们都不敢捍卫司法人权，捍卫司法人权，讲说开车不要闯红灯，我们要孝顺父母，所以从今天起，柯文哲清清白白这几个字已经不见了。所以我告诉你，已经不清不白了。今天就是这个大家一起去郊游清明之前的连假，大家一起去郊游，蓝白一起去郊游。但为什么郊游？为司法郊游，为正义郊游，就是不为阿北郊游。所以我觉得今天就是大家演一场戏让阿北知道我们有来。但这个阿北呢，在这一场里面，
面完全消失嘛。但是我要讲的是说，国民党在那边抗议，我民众党要挺阿北，我了解。但国民党要挺阿北，就如刚刚大家所说的你不觉得很精神错乱吗？郝龙斌是第一个站出来讲说柯文哲图利金华城的人，钟小平跟国民党很多的议员都去北检告发柯文哲，说柯文哲图利沈庆金，不管是在金华城或者是在雨果市场。这些全部都是雨果市场减项发包嘛，对不对？雨果市场，等一下我们还花一个时间，我们好好的聊那个细节，因为实在是太诡异了。没错，而且那时候柯文哲为了这件事情，我把他说他盖了6个章嘛，柯文哲还要告简书培啊，结果告到他现在已经被这个囚刑17年了，我还没有收到这个告发书来啊，所以你就知道嘛，用告然后来呛瞎，结果自己反而是这个阶下囚，这是非常好笑嘛。那游淑慧更是在台北市议会里面去主持行政调查，调查完之后怎么样，把金华城这整个案子移送给监察院如果没有不法，你移送什么监察院？对不对？然后蒋万安跟李四川又更好笑了，把所有金华城内部的公文送给检调，然后检调拿了这一些的资料，因为郝龙斌讲了，因为钟小平告发了，因为游淑慧调查了，因为蒋万安跟李四川把所有的卷宗全部整理好，看完之后，就起诉了柯文哲，法官就依照起诉的证据判刑了柯文哲，结果现在国民党站上凯道。去挺清清白白又不敢讲，你不觉得很荒谬吗？所以你不觉得国民党就是整个逻辑大错乱嘛，怕狼化救狼嘛？可是我觉得今天这个我还是要在现场褒扬一下小平哥，小平哥敢告发，然后面对所有的压力，他都敢挺住。但那时候跟小平哥一起去告发的那2个议员我告诉大家丢等题啊吗？丢等题啊！而且他们的讲法是什么？林信娥最夸张啊！对啊，林信娥居然讲说此一时彼一时，现在他因为选举要到了，对，没有说此一时他说什么？他说因为现在政治介入司法。什么叫政治介入司法？如果你这样讲的话，小平叔带你们去告发的时候叫做政治吗？政治介入司法告发吗？对不对？所以你不觉得你自己就夸张？然后杨之斗更离谱，杨之斗说我没有要去，他说选县市长的人要去声援。我就在想说，奇怪，议员更应该去啊，县市长都要去，议员应该要去。对呀，如果要声援，为什么只有要选县市长的人去声援？更多，其实他每个区都有推白的人。是啊，所以不要这样子嘛。这个告发的时候蹭声量，然后结束法院判决之后，要去支持柯文哲，就是要争取选票。我觉得这个国民党真的精神太错乱了所以难怪这个郑丽文今天就完全不敢去，因为我觉得郑丽文讲的最实在。郑丽文那一天在那个中天上节目的时候，他不是只有讲说他不柯文哲比垃圾不如，他还讲什么？没有任何一个政党敢用补助款去买房。对，那时候就是买商办的那一次。对，然后他说柯文哲他夫妻2个离谱到极点，分开看房子，老公去看商办，老婆去看豪宅。然后用自己的名字把商办买出来，没有任何一个政党会这么做，所有的政党都会有底线，而民众党就跨越了那个底线。请问我告诉你，郑丽文去到现场，不是就会先被呛吗？所以我觉得，这个国民党，我觉得还是要有一贯的态度啦，不要这个当时骂得那么大声，结果现在为了你们的政治利益，为了蓝白合就要这样子求和，我真的觉得会让你自己的支持者这个看不起你们。我们宣布现在呢，3点14分以下的时间都是你的。那我们走了，拜拜，拜拜。小平哥，我请教一个部分因为其实会有一些说法有一些人他们认为他们认知中收个210万，放水121亿。怎么说得通他们就会就是纠结在一些数字上面了那再来呢说，很奇怪，又没有现金，我们抓贼就是要抓赃，要有现金流的证据之下才能够去推论定罪。他说哪有这个没有现金啊？那所以这一些说法，我相信你应该也蛮认真的看了那个判决的新闻稿嘛那当中都已经有很多的说明了，没错吧？简单讲就是2个阶段，就是392到560。收了210，7个人头。对，那个钱给他，那他不是捐给政党，是他个人的钱，他在捐给200万主席的扣打。对，所以这个要讲清楚，不是捐给党。这第一句话。第二，
法官这个案子判了，一定有去问什么，你知道吗？一定有问建商。怎么说呢？我节目我稍微懂一点建筑哈，因为建商前面都是花钱，什么时候开始收获？你知道？就是始照拿到银行拨款才入袋为安，全部都是花钱的，对不对？好，所以他用了前金后谢，他的2阶段，第1阶段392到560 210万，然后1500是没有用，因为他有人性，法官也怕被攻击，因为他认定这是一个前金后谢的一套流程系统。他1500他不认为不是钱哦，只是我这个人如果那个橘子或者你没有咬，我宁可这个其实法官其他也用了，我就不用，我江审判长我就不用，因为这个是全国瞩目的案子就我用最安全的，没有任何一点瑕疵的证据，让柯文哲没话说。你知道我这个在节目我大概第一次这样的说法，前金后谢，然后你们挂在一起，然后土地也进来，然后逼着这个副市长，逼着邵秋佩帮你这个犯罪，这是一个大的建筑的逻辑，有前金有后谢，然后呢，他也认为1500还是前金的范围不是后谢。1500还是前金的范围他要始照拿到，如果他要给他大钱的话，121亿，那个赚了121亿，图利121，可那个案子可以赚400、500亿的时候，可能我随便讲了，可能给他更多的钱，这叫后谢。所以我在节目一定要厘清建筑的那个分际。是建商前面多花钱，只有始照拿到以后，然后呢，这个钱就拨给他，那每个住户去缴贷款。前进后期，他用一个非常完整的建筑的基本流程来谈前进跟后谢，跟图利跟他们见面，到那个杜委会施压，这角色有议员，有副市长，有黄珊珊的便当会，能放，连吴顺民都放，吴顺民判5年又怎样？他现在无罪啦。对，我捉大放小，就是这些小的你看请问你那个李文忠是具体求刑17年，判4年了。对，只判4年。对，他觉得他可怜嘛，你虽然没有自白，但你是被压迫的，我就算你这个小咖我就放你了。所以整个是捉大放小，而且整个他的判决他觉得，我觉得他是我心如秤，他也顾到了所有法律的尊严跟公平性，他也让法律不外乎那个法外施人，小的放，是，所以我认为他，而且将这个法官那个审判长，风评很好啊，大家我也问过很多律师，大家可以打听每一个法官的风评啊。那你虽然有些真正人物虽然一生没有被贪污起诉，可是3岁小孩也知道他贪污，我不要讲谁了所以就你要了解，这是一个整个的流程的纵深图利，这个392到560的210万，到拿到始照才拨款，前金后谢1500，我不用，但我的新政1500是钱。我说江审判长，所以我用一个比较跟建筑有关、比较深入的说法，把这个讲清楚。我今天问你的问题我刚刚没有特别把手板拿出来，因为我手板拿出来之后，不知道你会不会答案。你问哪一个信中的？我是好。来，小平叔，我刚刚问你的一个是有这个收210万放水121亿这个说法，他觉得外面会产生怀疑，这是谁说的？你知道吗？是赵少康。是赵少康。然后呢，再来呢，他说。市长才当8年，很奇怪，又没有现金，我们抓贼要抓赃这样的质疑缺乏现金流的证据之下，是否能够推测这样来定罪？这也是赵少康讲的。刚刚小平叔我都怕，我如果直接讲赵少康讲，你会不会讲法就会稍微的取巧？会不会稍微取巧？你现在有没有压力了？第一个，赵少康对于建筑流程一定没有像我跟洪建义这么资深的议员懂整个建筑的系统流程等始照建造等。第二个。赵少康讲了嘛？他说大局嘛，大局有每个人的解释不一样，那我的解释跟他就不一样。我认为大局是整片阿里山的森林叫中间选民，那因为我们要50+1才过半，不管2026的单一席次跟总统，特别是总统然后赵少康的说法我都尊重，20个立委去我也尊重，可是我一定会坚持我市议员的基本的职务跟公平正义，然后打击官商勾结。我举例说，我当了20-30年的市议员，2句话讲完钟小平，我这个人也很简单嘛，流着老兵的血，走了经国的路，在中华民国主权上，我是民主反共，当然很清楚。买油的钱是买油的钱，买醋的钱是买醋的钱。对，酱油醋那个钱不能，就是蒋经国告诫过嘛，他的官为什么清廉，你知道吗？因为他的官你做官就做官，
做生意，他最讨厌官商勾结搞在一起。他这标准的官商勾结，121亿可以盖多少户青年住宅啊？帮助年轻人。是，我再退一万步，我都不讲阿别犯法了啦，判了17年我都不谈。我谈你的初衷是什么？请问为什么要成立民众党？为什么要找蒋渭水当他的心灵导师？为什么？因为这是一群最年轻、干净，然后呢，这个高学历的支持者，中产阶级，对吧？这是党的组成嘛。那你当初你的党纲是要跟人家勾结，然后给人家120亿，你觉得这些人要加入你的这个政党吗？所以那这个政党，如果我是他的军师的，如果他10年前问我啊，其实我也跟他讲过，他也听不进去。柯文哲跟我聊天嘛，你说你看我们的党创党怎么样有票？那我说就2句话，国民党那个时候是一中各表，民进党中华民国在台湾加一边一国，我讲意识形态，这个太重要了，政党。那你呢？很简单，我就是2个中国，就是各不隶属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就一句话讲完整个党的意识形态啊。第二，然后内政上帮助住者有其屋，帮助中小企业、中产阶级跟年轻人。小平哥，这个党是30%的政党，可是他走差了，现在变成9.8%，你懂了吗？小平哥，柯文哲没听，按照那个赖清德都有听到你的话。不是，可是小平哥刚还是没有回应那个赵少康所讲210万的那个部分啊。我说他建筑可能流程没有那么陡，他不是那么熟了，真的啦。才对，不是那么熟，蛮厉害的啦，他也还是可以稍微这样子沿着绕过去。赵少康大哥其实以前是要选台北市长的人，对，你怎么会觉得他对建筑这一件事情不懂？他在建商的朋友怎么会是少，对不对？但是他在这个事情上面为什么要帮忙讲？就是他讲的嘛，要顾大局。是啊，我刚才也讲了，对嘛，要顾大局嘛。所以你刚刚讲的这个依照建筑的程序，210拿到之后，什么东西开始启动？392到560，不是整个840的程序开始跑了嘛？所以他才是前金，对嘛？判定他是前金。本来行政诉讼要继续跟金华城打下去的，签和解不继续告了嘛？对不对？然后这个560变840的整个程序叫都发局开始送到都委会去审理了嘛？这个就是重点。就3个便当会开始。210不是只有政治现金哦。210是启动从560到840的整个行政程序， 210是前金，就是得到利益的前金。所以我要讲的是说，法官在判决的这个新闻稿里面写的非常清楚。210这个收到之后，还有包含柯文哲接待的沈庆金露出一抹微笑之后，这整个行政程序出来了，加快。对，然后840开始起跑，以前还在告的，现在都不告了。我补充一件事情大家记不记得那个便当会，然后后来不是签了一个速审速决吗？对，请问一下，司法的东西，柯文哲可以说我要速审速决就速审速决吗？没办法，没有办法，他只能局限在市府内的流程。对，那说他速审速决是说什么意思的？来贵啊，我跟你补充一下，他速审速决是什么？市政府在跟金华城提告嘛，金华城告市政府说，我有那个12万平方公尺的那个楼地板面积，我要争取啊，我在跟你行政诉讼。台北市政府请律师说，来跟他和解，我们不继续告了，就和解了和解之后才有560变840这所有的行政程序败诉台北市政府赢对，台北市政府赢，然后金华城继续上诉，结果我们居然要跟他签和解，对，你不觉得很离谱？然后签完和解之后，整个从560到840准用都更条例开始起跑。这才是最重要的重点啊！所以现在讲说什么210 CP 值不高啦，图利120几亿，怎么只有拿到210？我告诉你是没有查到，不是没有。第二个事情，图利有没有罪？有啊！你看邵秀佩，你看彭正生有没有被判刑？他们分别都没有拿到钱哦，他们分别都知道这个法律是不行的。但他们协助金华城听了柯文哲的命令，协助金华城取得840，他们全部被判刑他们是因为他们在审查的过程当中，他们自白了、认罪了，所以才被缓刑那国民党完全无视这一件事情，然后帮忙护航吗？最后我要讲一件事情啦，小草是不是继续挺这一件荒唐的事情？我不这么认为啊。国际记者会上面，民众党的直播上面还特别提醒，欢迎捐款支持台湾民众党。都到了这个时候，还在那边抖内，
所以我昨天第一时间就想说，哇，原来还有抖内，是不是这个记者会开的越久，抖内的越多嘞？抖内可能越多，我不知道。但是说心中想的还是钱这件事情，我觉得这件事情其实也跟柯文哲的长期以来的表现有关。譬如说，昨天这个判决出来之后，他们不是在法庭上面在讨论说，到底要不要加保，或者是降低这个保释金，然后到底电子脚链到底要不要戴等等的。柯文哲的重点放在，还我钱呐、黑7000万，我跟我妈和我妹借的。他只在乎的是钱这件事情，然后所以电子脚链看起来争议没有这么大，他在意的就是那笔钱。现场来了一个肃然起敬的来宾，小平哥，对，好，所以控告小虾米，现在叫他小虾米，他自己自称是小虾米。好，所以我觉得啊，民众党不乱提，民众党是不是不断的透过这样子的方式，让你们的支持者觉得钱这件事情才是最重要的，所以一直在抖内。然后礼拜天要上街头，第一件事情是干嘛？先缴500块，我们要搭车。车上收费。不是，我实在觉得先上车收费，有2张好安心。我跟你讲，好安心。有2张要收钱的，一张是500块，这一张是收150的。也就是说，会不会有浮动价格？是不是？不知道，我不知道有没有这种反串，或者是有没有人故意去这个弄这些。我们制作单位说500块是台南的啦，可能车程比较远，车程比较远。好。但是如果真心觉得我挺阿伯的话，我报名要开车嘛开去丢嘛。所以我觉得，民众党某种程度有一点歪掉了这些年轻人的价值观。价值判断，司法的问题，你还是要拿证据，不要用情感在勒索了，好不好？好，这是等很久，小平哥终于来了。我刚刚很紧张，说小平哥该不会今天看到我们的阵容，就想说，哎呀，我先闪避好了。今天我们特别请到了这个何淑议员跟小平哥来到现场，来上演矛盾大对决，两个人应该关系还可以哈。不会了，没事了。先说不可以问候对方的，不会了，不可以问候对方，不可以打起来哦。好，我们请教一下何淑议员，因为我就想问，很多人都想问啊，揭发你们的是国民党，控告你的是小平哥，是国民党，给你钱的是沈庆金啊，出事为什么要怪赖清德呢？冤有头债有主，不是应该找小平哥吗？昨天国际记者会就没有一句提到他嘞。没有了，他要告发是他的权利啦。他告发他的权利。当然啦，我也刚刚讲，因为这一场的一个审判速度也好，我们希望的辩解的方式对我们有利的法官都不采，当然我也模仿嘛。但是你说的200亿一直在说这个200亿，我也感觉来讲，它是进入我们台湾民众党的账户我们的理解是这样我们主席跟我们解释也是这样，但是讲实200，阮台湾民众党内底的钱不是干那200亿，还有足多，你也讲起来这全部拢是赃款吗？这是阮无法度接受的啊！但是而且立场讲我们要针对小平，这跟伊嘛无关系啦。其实小平哥跟你没有关系。我讲的跟伊无关系，是讲这拍本来跟伊无关系。不是啊，这个是小平哥踢爆，他现在算是揭弊者吹哨者怎么可以这样？议员讲的是那个柯文哲跟赖清德的恩怨，那柯文哲跟我也有恩怨，等一下再讲。那你跟柯文哲什么恩怨？你跟柯文哲什么恩怨？有恩怨，我告他当然有恩怨。跟你都无什么关系啊。对了，还好啦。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小平哥拿了一下那个手板，因为我们昨天也看到呢，你直接骂柯文哲什么？那个你说这张那很久了啦，现在仇恨没那么深了。现在仇恨没那么深，刚揭发的时候我嫉恶如仇，这是东升的嘛？对，那时候有来采访我，大概就这样子嘛。你就这样子啊？对啊，是啊。哇塞，怎么这样化干戈为玉帛了？为什么不一样了呢？态度不一样了。我说当时我很气愤嘛，然后就觉得说，我就讲了这个话嘛，对不对？我觉得就是觉得他涉嫌贪污嘛。我就骂他脏东西啊，是不是？我觉得是。那他现在也还是涉嫌贪污啊？对嘛，他骂过了，就是我觉得要说一些不要重复的那个词汇，要新玩意儿。那你换一个新玩意儿啊？你换一个新玩意儿嘛？我的新玩意儿我跟你讲很简单就是我发现了一个现象，请问你苏小慧有没有拿到3成的白的票，在新北的民调？我的新玩意儿就是要说。就是你们要去挺柯文哲的话，就是329上街头。那国民党主席说自由去，对不对？没有强制嘛。那就去的人我认为最可能去就是极度蓝白合那个时候32-0有前5个危险的立委，我不要点名谁
那因为白救下来，平常讲，小平哥欠你们小平哥这些人。你说的也还是在蓝白河的部分，但我们我还没讲完，你一定要听我讲完。案情的部分，你不就案情的部分，我讲一句重点，我讲就案情的部分，那个蓝白河我们后续后议的时候再做讨论。就柯文哲案情的部分，17年这个刑期你怎么看？你容我哈，我这样讲，捉大放小，大乃柯文哲，大乃违背职务受贿罪不能选总统，小乃被具体囚禁17年的那个叫做李文忠变成4年，小乃被这个判刑2、3年的，这现在变成缓刑的彭正生，他们认为都受到组织的压迫，所以有无辜的成分。但彭正生认罪了，我当然1天都不关你就缓刑嘛。然后呢，法官也是人，法官也有人性。我要是我心如秤。我要守住我的法官的本分。我认为柯文哲贪污，我说江审判长，所以我就判了，然后重罪，因为就13年了，最终那一条，然后该放了我就放，而且法外施人是，请问你，应小薇有没有加3000万？家宝有吧？有。然后沈清金有没有？有。柯文哲有没有？没有。还是有一些政治的考量。那我想问一下哦，因为你按铃的不只是金华城这一起哦，对，你还有说接下来还有5大案哦。柯文哲接下来5大案还有几？我只按4个0而已啦。你按4个0啊？因为我的斜杠人生是邮差。不是，你还按了几大案呢？你还剩下几大案是你按的呢？那叫做台智光嘛，台智光也你按的，那个雨果市场也你按的，然后北市科嘛，北市科也你按的，对，那加上金华城4个嘛。哇，你真是监督柯文哲一人呢。我监督市长，我是市议员，这不分党派的。是你监督市长嘛，对不对？你可以让我讲30秒，为什么他会被判这么重刑，可以吗？好，很简单。那民众党在 argue 说，210万跟120亿的给容积是不成比例，法官的新政。法官也是人，我讲哦，我判你哈，我判下去150，他的新政认为那是钱，大家也认为是钱，但我不用这条，我不用检察官这条证据法则，因为我不要任何的瑕疵，给有任何政治的操作。那个江审判长，这是第一句话。第二句话，那为什么还是判了呢？因为我认为他一定请教过建商，请问你，他讲前金后谢的概念。前金210万是吧？392到560哦，对，并不是560到840才犯法。我这个观念可能要拉，我想阿苗可能前面而已，前面对，就是我给你方便了嘛。然后李文忠有回话给谢谢你老板嘛，然后再转达一下大概这个概念。前金后谢，前金乃210，前金他认为1500，我认为是前金，但法官不用。我不要找自己麻烦，我完全铁板钉钉的。他巩固210，对，巩固210。后谢是什么？请问你为什么？请问你建商要你帮忙，大钱在哪里？再拿到使照，房子盖完，银行拨款，他才有钱给你。所以房子现在还没盖，可能后续还没有出来。他的钱金给那么少，为什么呢？因为他赌博输太多钱，他也不是那么小气，但他真的没有钱，你知道？他昨天扛了那么多钱，6大袋的现金的3000万。我有个朋友叫胡董，也跟他都在太阳城那边赌博，那他赌博哈就不肯走，赢钱就不走。沈庆金还跟我朋友借了200万。好的，那个港币，那他也借他也有还啦。我是说我只是在节目描述他很爱赌钱啊，他这么小气是因为钱可能真的输光了。好，所以以小平哥所说的，这可能是前金巩固下来，还有后谢。不是我说的，是法官说的前金后谢的概念。还有后谢这份你说了吧？可能还有后谢吗？我们可能还没看到吗？那这个后谢可能是还没出现而已吗？钟小平议员，因为现在呢，小平哥已经被点名说是这个揭发金华城案的一级爆破事，请教小平哥。目前这个柯文哲一审判17年，然后褫夺公权6年，对于这样的结果你怎么看呢？因为现在是说1500哦，这个金流哦是被确定哦，是事成后的谢礼哦。好，目前针对柯文哲这样的结果，过去啊民众党啊小草把你骂翻了，那你怎么看呢？对，我对于法官的这个判决，我觉得高度钦佩，而且法律不外乎人性。捉大放小，举例说，像李文忠具体囚刑17年，是李文忠可怜嘛，也被人家压迫，现在判4年，我觉得这个判的是恰如其分。那最重要的是，首谋当然是柯文哲加应小薇嘛，还是维持10几年，特别是违背职务受贿罪，就1500就是现金啦，这判了10年以上，政治效应上是不能选总统，在法律的判决上，然后从具体囚刑15年变13年，我觉得也不外乎人情，但也重判了，我觉得恰如其分。法官我心如秤，所以一路走来，
将审判长的这个好的风评在这次依然展现，而且有温暖。像举例说，像那个彭振声，他夫人也很不幸跳楼自杀，什么也让他缓刑，不会关嘛。彭振声也可怜嘛，也被压迫，前面他都抗拒参加便当会啊等等，然后爱做官嘛，然后爱做副市长嘛，然后就被柯文哲压迫到了。那黄锦茂比较意外，因为法令的刑度是5年以上，对，而这个大巨蛋30亿这个权利金没收，对不对？然后这个李树德就判了9年，所以这个6年其实也有点轻判的味道。因为5年以上是基本刑度图利罪，公务员图利罪，还有主管机关，从头到尾他没有改变，都跟着柯文哲走，这个就选择跟组织走，然后他这个都跟中心的董事长那个好的职务也丢掉，专长不能发挥。然后我觉得是非常划不来，我们有一点替黄锦茂惋惜啦。好，但是你看呐、因为包括金哥在我们现场嘛，很多人还是觉得说柯文哲的案子啊，可能对于国民党来讲不会有影响，因为你们现在也正在谈蓝白合嘛。那你自己怎么看呢？还要继续蓝白合吗？万一柯文哲这样如影随形跟着你们国民党的话，对你们来讲，选举2026会是一个利多吗？我在你节目讲一个新的发展，大家没看到美丽岛电子报，只差1%，有没有？我们李四川赢这个民进党哈，赢那个苏贞昌女儿苏巧慧1%，这个当然是第一个重点，这个是量体。我讲值给你听哈，一个新的发展，白的票是不是剩下9.8？对，黄国昌对不对？他不选呢，是不是只能投这2个蓝绿？然后有10%里面有3%投给了苏巧慧，对，有4-5%投给了李四川。换句话说，你蓝白合占了1-2%的个丢掉，得到了阿里山的一个红块神木，会不会丢掉整座森林呢？这个是国民党要思考的事。所以我讲的重点是蓝白合不可以合到这个那么密切。以前蓝白合没有贪污的柯文哲，然后把朱立伦放鸽子，我们全盘皆输。2024的总统，可怜的侯友宜。第二句话就是有一点黏，不要太黏，跟黄国昌多合一点，跟柯文哲远一点。我认为这是比较好的策略。好，那因为目前看起来呢，这个1500好像证据还要再补强哦。现在确定的是朱雅虎给的210的这个政治现金的部分哦。那以你看这个17年的部分，对柯文哲来讲，他等一下要开国际记者会嘛，那看起来还是会再上诉哦。但上诉的情况，你自己觉得会比较好吗？上诉是一定要上诉，不然就会马上抓去关了。上诉拖的话，还可以拖个10年嘛，对不对？然后呢？最主要，他饭后态度也不好。然后这一次我另外一个观察点就是，现场，请问大家现场来了多少小草声援他？好像比之前来的少，不多，就大概100人以内吧，100人以内，最多的时候有300-500人嘛，最热闹的时候。那现在这个宣判是一生最大的日子，你们的标题叫世纪审判，都来这么少人，我觉得也同个议题一直翻转，就跟那个北高骑脚踏车骑多了就没有流量嘛，然后搞烦了哦。大家也辛苦，也就很辛苦嘛，小草也要上班啊、上学等等，所以呢，群众力量判重刑，不能选总统，群众的力量支撑又变少，黄国昌会再度的来，因为主席就有大权嘛，对，所以形成一个柯消长而黄那升级的一个大概念。对蓝白合，我觉得会比较密切，黄国昌对我们好多了。柯文哲，我们是我们的冤亲债主，我们被他们搞死了，被他搞死了。但是你看哦，这个小草你说变少了，我们刚刚有在讨论说，是不是有因为徐春英这个案子的关系哦？对，很多人很讶异说，那民众党怎么会变成这样子呢？那很多人也讲说，哇，原来你们之前呢，好像是也算是蛮犹疑的啦，把这些中配啊排在不分区的可能17名之外，也让他们看得到，也吃不到。那会不会比较意外的是，民众党居然让他们看得到，也吃得到了？看得到吃不到，有没有国台办的影子嘛？重点徐春英当然国台办的影子，那是不是他托付接棒人就是这个骂我是毛小孩那位嘛哈，李珍秀嘛哈，是不是哈？是。所以重点是他2014他的家庭是墨绿的家庭，号称228的受难家属，他祖父被迫害过，然后民进党让他姚文智的这等人不要选，然后你当选了台北市长，那是2014 11月20几号当选，25号就任哦。隔了半年不到，2015，然后就两岸一家亲啊什么，然后两岸的论坛呢，他们常常派的是上海市长第2把手来跟台北市长见面嘛，对不对？可他派了一个排序第5的上海市的统战部长沙海林，然后我还去贴海报说上权入国，因为我是台北市议员，我当然要捍卫我的国家、我的城市、首都的尊严。你派个第5的，还搞统战的来干嘛？
就贴海报在他的那个，在他们吃饭的餐厅嘛。那个时候，然后呢，他从那时候以后没有说过一句重话对共产党。我钟小平反共了10几年，电视上一直呼吁，对，然后我们认为我们愿意跟你好好相处，可你动不动就压迫我们，觉得很不爽。而且蒋经国留下来的是民主反共他的遗训嘛，对不对？然后建设台湾，我觉得他的路，蒋经国的路才是国民党正确的道路。我钟小平一生从这20-30年，我只有2句话：流着老兵的血，走经国的路，我会继续捍卫蒋经国的路线，我会捍卫国家的主权，让国民党变成一个中道政党，我会努力。然后柯文哲对共产党这么友善，我百思不得其解。好，所以小平哥要继续澄清哦，这一次柯文哲的事情是你踢爆的，跟民进党没有关系哦。好，不要再说什么赖清德是你的关系不要说踢爆，我去告发。你去告发 ，OK， 你去告发。你讲踢爆是那个恭喜钟小平议员胜诉。好，恭喜小平哥胜诉，然后不用滚钉。小平晚上要摆几桌？小平哥晚上要摆几桌？不是，因为我就是我心如秤我会学习法官，好不好？我还以为心如潮水嘞这是议员该尽的职务啦。OK， 议员当然要抓官商勾结，对吧？对，这是一个正派的司员干的事情嘛，对吧？要做的事。对。哇，小平哥这一炮打得响亮，2026 safe 了吗？好，我们谢谢小平哥，继续监督。好，还弄掉了殷小薇，没有啦，开玩笑的，好。多了。我们请教一下吴征，你不要讲钟小平满身冷汗。对不起，不然讲出真心话。其实你看到这些中国的对台部门在分析蓝白合的时候，其实他们也看得很透彻啊。因为国民党其实坦白说，国民党在这之前从来没有真正去帮柯文哲讲过清清白白啦。他们都是锦上添花，然后旁边蹭一下，什么送个花啦，阿北加油啦，这个民进党好可恶啦，北检好可恶啦，等，他们绝对不会直接去帮柯文哲做担保，清清白白。而且过去这1年的时间，我跟很多蓝营的民代同台，其实大家他们讲都是先讲说，柯文哲这案确实要检讨，但是叭就开始说了你赖清德如何，司法如何，等。所以其实国民党的算盘打得很精嘛，他的算盘是什么？他就知道说，我现在有很多愤怒的小草，我当然要这些人的票啊，所以我不管事实上他到底有没有收贿，他到底有没有图利，他到底有没有给沈庆京这个不法的这个容积120亿，我先骂再说。预收500块，怎么可能？我挺阿贝是挺一个收钱的。一般动员各个政党都有动员过嘛？动员你老公一人500块的啦？不是啊，这都是民众党厉害的地方。根本变动，取之于民，用之于民，取之于民众党的支持者，用之在民众党的党主席身上。一台游览车70位嘛，你讲收500就2万块，游览车一天的行情价大概是10到11个小时的行情价，大概是12000。你给我选探背清啊，主办人发起人给我探背清，你才被做政治献金来啊。所以就有人戏称说，这叫做割草最终章，居然挺阿贝还要再被割一次韭菜，这个世界到底是怎么了？好，那我们就再回来看哦。你说国民党的人他们今天告诉你讲说，我们这个可以，有些要去，对不对？你现在看，大概我看起来大概有10几个国民党的立委都有先后表态。可是你如果真的回来看这些表态说会去声援的人他们有一个特性，他的选区没有民众党的。我现在讲立委因为民众党不太可能在区域立委里面提人嘛，所以这一些区了你广东区域立委，为什么？因为他到时候在单一席次里面，我就希望民众党支持我嘛。所以也引起光环可以画。你看议员，我就等着看，你议员多少人去，特别是你选区里面有民众党的，我讲你不可能去啊，很简单，你去大家要分票嘛。所以这就是一个很奇怪的地方，就这些人是为了政治利益跑去，我就讲比如说他们现在支持李珍秀嘛，声援李珍秀嘛，我就讲同样国民党的立委们，如果你们选区里面民众党也派一个李珍秀这种出来跟你用选的，结果他当选之后，你会不会去叫他当选无效？你一定叫。你一定去质疑他的资格嘛？因为这些人现在觉得说这利益跟他无关啊。好，那现在问题来了因为最近大家就发现到说小草他们赶快要发动，就是要这个去支持阿北，你知道？因为现在大家真的眼睁睁在看柯文哲还有多少能量了，被判了17年了，还有多少人去支持他嘛？对不对？自愿的赶快出来！你刚刚讲说，我老游览车你都唔免开钱，我就给你掐一架载过去。比如讲江河树，你都没有收集，你在游览车载了，就把人放在凯达格兰大道，你要挺阿伯啊，对不对？结果呢？无啦，我跟你讲，因即马一台车你说台中这个台中的嘛，一台车伊即马给大家讲预收500块，怎么可能？我挺阿伯是挺一个收钱的，而且我跟你讲，他们还为了要让大家知道不是诈骗，你知道吗？他还说我们到车上才收钱，大家安心又方便。那我可不可
被上车之后说我没带钱，我那酒驾他就一个 QR code， 我们有 QR code 你可以扫。你甲隔壁过来师兄借那500，有没有折扣嘛？不是啊，我够喊没，你知道吗？结果他们现在就开始，请问一下，这个钱是进木可还是进那个政治现金账户？我真就看到有人讲要动员哦，组织动员。你话讲迄黄国昌，柯文哲，你讲话是黄国昌的表情，你知道？你刚黄国昌说，我现在要用党主席的身份正式发起动员令，一个一起啊，你啦，我就看因为镜头拍到阿伯这样。你看画面，你还去回放，你还说我当局发出动员令，阿伯了，阿伯标就是啊，你偷笑啊，你知道？我讲不是一般动员，各个政党都有动员过嘛。动员你老公一人500块的啦。不是啊，而且这就是民众党厉害的地方，你知道？便当，不是，这叫做取之于民。伊小草咧问讲有迄个中国小馆的便当，因讲啊爱加200块。我跟你讲，因即摆什么？因即摆。真简单，取之于民，用之于民，取之于民众党的支持者，用之在民众党的党主席身上。伊即摆无共款，你知道哈？你讲要一个收500，我跟你讲，一台游览车40位嘛，啊，你这样收500就2万块。啊，一般来讲啊，就现在大概一般行情价，游览车一天的行情价大概是10到11个小时的行情价，大概是12000。你给我选碳倍清啊？OK， 你知道我在讲啥？12000块嘛，我那这行情价啊，大家该做。你如果做短距离的，我给你收8000嘛。啊，你如果看12000嘛，啊，台中咱个算了12000块嘛。啊，你一车40个位500块，啊，不就2万？你给我很碳8000，主办人发起人够碳8000，你才被做政治现金来呀？啊，结果大家都讲说，听你这么一说，我也来。你嘛是会办一个？我们可以点游览车，你们对，而且我设计好 QR code， 我没给现金。你叫我来讲，你对内湖发车的吼，你看你都干谁？啊不是啊，啊你车来车去中午吃饭的时间。钱呢？哇，感谢啦。不，中间有吃饭嘛，就有人开始喊说，哦，怎么我们这样子吃饭怎么办？哎，你他妈如厉害，你这样他妈500加200，为什么？而且指定哦，阿管便当。终于想到阿管了。哎，但是我跟你讲哦。因为阿管啊，你的便当伫拿口对吧？啊，你爱注意食安哦。你因为对拿口做好送过来吼，等到车程往返，天气然后较烧啦，你还是要注意一下哦。不是啦，为什么会跑出一个阿管便当？因为阿管啊最近又复活了嘛。阿管啊最近不是在声援柯文哲？对。又开始叫了哦，所以我讲，过去选举的时候，衬衫没有买我的没关系，这次便当有叫我的。不是啊，阿光，我刚刚你真正来被声援跟力挺哦，你就到了现场那边免费吃嘛。好了，已经买一个月了1000万，你讲的呀？啊，那是引导的代志啊，伊要挺民众党啊，对吧？啊，不过我真的必须讲啦，民众党终于看到阿管了啦，因为近景柯文哲竞选哦，你来看他那个政治现金都知道嘛，做啥无要找阿管啊？买便当，吃饭无要买阿管的，现在终于想到阿管了，但是一个便当200块，你知道就有，其实那个网络上就有网友在讲说，哦，小草很生气啊，说阿北被判刑，他说你们要不要去声援阿北？结果那个很生气的小草们，但是一个人爱500块嘞，你讲我放在心里面声援阿北就好，不用真的花钱，不用真的声援。但是对不起，你起码爱过加200变700了。所以就有人戏称说，这叫做割草最终章，居然挺阿北还要再被割一次韭菜，这个世界到底是怎么了？好，刚刚讲了那么多，那国民党是开放自由参加，对不对？国民党面对柯文哲判刑17年，我觉得坤玉兄分析的是非常到位的。其实整个判决最高兴的是谁？难道不是国民党吗？最大的敌人被司法给除掉了。是啊，那你要知道，柯文哲在国民党的眼里面像什么？像肿瘤。那他就是生长得比所有细胞都好，然后呢，他就慢慢把我的器官通通都吃掉。我国民党看到说上凯道声援还要花500，真的会流泪。然后他们的支持者都还要拿走路空，所以民众哪还可以收钱？所以延续刚才讲的啊，那个500加200这件事情，这200就是给馆长赚的嘛，就是摆明给馆长，然后剩下的那500他们自己工作人员再来处理嘛。那这个中间就是怎么样？那这个阿北曾经有讲一句话，对不对？心存善念，尽力而为。现在不对，那心存善款，尽力而为，这样懂意思吗？啊，你要盯着他，你要 follow the money 啊，你就知道了。所以现在他们在内部是这个样子，但是在国民党的立场是这样子。那个你民众党的存在，我还要跟你柯文哲谈，我还要去这个收容你黄国昌，搞不好还要分一个什么位置给你。如果把你这个党灭了，我就不用谈了。那
蓝白合，好，这个我们以前有国青合的经验啊，蓝白合这种东西，合有2种，那一种合是我跟你好好谈，那是什么时候？你势力大的时候，你起码要有15%以上。低于15%，他连谈都不想跟你谈。那或者是他跟对方的差距很大，他赢民进党20%的地方，你15%也没有用啊。他的思维不是什么喊的是1+1大于2，实际上他只要1+1大于1，那他就不跟你谈了，他就直接用挖了，他就用第2种合。第2种合是什么？第2种合他就是我吃你啦，我就把你Grace， 对，那你在这个民众党还有什么前途？你看阿北都挂了，那清清白白，然后你要不要挂我们选？好，对不对？可以，对啊，你挂我选就好了，对。当初他们挖亲民党的就是这样子挖啊，对，然后就一个挖掉了以后，那通通挖掉了以后，然后这个几个指标人物挖了，其他就是挖苏老胡孙散了，那他就是。现在国民党打的算盘就是这样，所以你看国民党那一天的那个新闻稿里面，那我那个新闻稿他写了洋洋洒洒写了3点，我拿起来读了半天，读了2遍，然后我完全不知道他在讲什么，好，讲的完全是虚无缥缈。这是谁写的？空空的，那我也不知道是谁写的。这篇我也很佩服，真的。那下笔千言啊，然后不知所云哈，然后他中间还有一句话，第2点中间好了。那我就问一件事情，请问他有说阿北清清白白吗？没有，他没有说他清清白白。那他有说本党议员去做这个举发，那很不适当要他们道歉吗？也没有，对不对？然后呢，他到最后说有对赖政府有跟着阿北去对赖清德去指控你这个政治操作吗？那有，但是你知道他的原文是什么？他在第2段里面写说，因为你们这个政府办这个司法的过程太高效率了，那太快了，高效率不行了，成为被指责的重点。这个相对于其他的案子都是慢慢办，你们这个效率太高了，所以呢就会引发政治操作的联想。那重点在什么？重点在的联想。我要骂你政治操作，我就骂啦。你看他们那个黄旅锦如案子的时候，上街头骂了多凶，对不对？然后什么政治办案啊，什么东西啊，通通都骂出来。现在为什么政治操作要加的联想？因为我没有指控你赖政府是政治操作，那只是说会这样子会引发不好的联想。所以这声明稿出来之后，你就看懂了，国民党是暗喜在心头。对，不止暗喜在心头啊，而且你就他所有国民党可能就帮他们除掉了柯文哲这个最大的敌人了。对，假装要和，其实很想除掉的。那所以明天的那个状况，国民党会动员吗？不会嘛。你要是真的挺柯文哲，国民党就得要玩真的，要出钱出力下银子去动员，我要把凯道塞满，他有吗？没有。都是党公职自由参加，你爱去就去，爱去蹭一下小草，然后弄点白人那是你自己的问题。那你这样子的东西的时候，你就会发现台上一群都是人，都是叫得出名字的，然后下面的空空如也，根本没有民进党，没有国民党的人。